各位，好，大家可能现在的手是空着，不要拿东西，我们可以做手的运动。看电视的时候、聊天的时候，这个手呢可以做很好的左右的互相刺激的运动。当然呢，我们有时候把它想象成手近端到指尖，从拇指侧到小指有10个动作，那闲来没事，大家可以做一个很好的左右刺激脑部的运动。第一个呢是两手好像捧花一样，捧一朵花，手腕跟手腕这里有正中神经，轻轻的碰。大家刚刚想到一朵花，让它轻轻的，就要轻轻的碰哦。这个震动一碰一紧会麻掉啊、哦，所以我们轻轻的，有点轻轻的刺激。这第一个动作，捧花，轻轻的扣。第二个呢是大拇指扣起来，食指对食指，就这样引导。这个很好记啊、哦。第二个动作就是这样互相的刺激，互相的碰啊、哦。第三个动作是一根对一根，指头对准啊。哦这第三个动作，第四个动作是手刀对手刀，互相的切啊，手刀对手刀。第四个动作，第五个动作呢是指尖对指尖，一根对一根，然后你会对正，指尖对指尖啊，慢慢练习到你闭着眼睛都可以做，有没有？我闭着眼睛都可以对得很准，那才是正确的。那你所谓花朵会插不准，第一个，或者有时候呢会插不准，有没有？差不准，那就表示你的本体感觉有点问题。我们正常的人本体感觉应该没问题，应该可以这样子很准，远一点还可以碰得很准，有没有？要再碰了，这表示你的本体感觉是正确的。这第五个动作，第六个动作呢是指缝对指缝，擦一擦，就是闲懒没事啊、哦，指缝对指缝的一个刺激。第七个动作是虎口对虎口，七嘛哈、哦，虎口对虎口。这样刺激，其实这个左手跟右手互相的刺激，对脑部的一个神经网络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刺激运动、训练运动。这第七个动作，第八个动作呢是手背对手背，啊，这个手要翻过来，手背对手背，手背对手背，啊，这样很稳了哦。有人如果关节不灵活的话，碰不到啊。第八个动作，第九个动作我是把它想的时候盘着，有没有？好，用金属盘子，然后下面的手抽出来，用手背打手心，抽出来，用手背打手心。那这第九个动作，这第九个动作也是那种不情愿的鼓掌动作，啊，好像说，今天演讲我鼓掌，啊，顺便打两下给你就好了啊。第十个动作是手指头交叉以后，大拇指往前绕。77-49下，而且不能够撞车啊，77-49不能够撞车啊。当然有人说为什么要做49下，其他都没有做几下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是要让你的情绪沉淀下来，把你的心绪都沉淀。当你很焦虑、很紧张的时候，你要放松，然后知道。刚刚讲不能撞车的目的也是一样，不要你手发抖，不要你很紧张就会碰到。把这个撞车，我们绕49下以后再回来，也是一样，77-49下啊。这个目的就是让你的情绪沉淀下来。